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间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间是：人无千日好，花无百日红。人无法度逐日春风得意，花也无通逐工遐艳色。这句话是在比喻人的一生起起落落，无可能拢像咱想的安尼，遐尼万事如意。这句话嘛有劝人得势时毋通伤过骄傲。咱出世伫这个世间，原底就会面对真侪坎坷甲挑战。无论咧做啥物代志，拄着搭卡的时，咱就要较勇敢咧。凡说这是天公伯啊，要互咱的考验，爱咱加磨加拖几年啊。咱若好的时，爱会记得因过辛苦，毋通伤过刻薄甲骄傲。若无，落这日子会随过来找你报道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